啊呀，各位，今天的场地不太一样呀，这是在我爸妈的房间配置。因为房间灯有点暗，所以开了闪光灯，有点反光，哈哈。话说最近遇到迷惑人士，非常感谢企鹅下了500元呀，抱歉每次都忘记放刮刮乐，但后面2份有放哦，自行观看吧。